4之1一元二次方程式，利用因式分解来解一元二次方程式进阶篇之一。例题1，设 a 为 x 平方加 4x 减285的一根，求 2a 平方加 8a 加3等于多少？第一个同学看到这一题就会想到，那我应该要怎么办呢？当然要把这个题目做因式分解。好，那要因式分解的下手处呢，就是要把285做它的短除法，所以我们可以这样。当你经过短除法之后，你就可以得到这样的结果。那285要变成4，是哪两个数字相乘呢？所以你可以得到285要得到4的结果，那就要用15乘以19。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可以用十字交乘法得到15、19。那我们看中间项的系数是多少呢？是正4，而且它是负285，表示一个正一个负。那要怎么正4呢？所以大的正，小的负。好，我们会得到这样的结果。好，会得到负15x 正19x，合起来就是我们要的 4x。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得到 x 平方加 4x 减掉285等于0。我们左式做了因式分解，就知道它是 x 减15乘以 x 加19等于0。所以 x 的答案是15，或者是负19。那么 2a 平方加 8a 加3的值是多少呢？那我们就把 x 等于15跟19代入。如果我把它代入的时候，我就会得到2倍的15的平方加上8倍的15再加3，答案这样算出来是573。那2倍的负19的平方加上8倍的负19再加3，答案是573。所以我们就说这个题目的答案是多少？是573。同学这样算完了之后，你有没有觉得这样很辛苦呢？所以这个要注意了，这个题目其实重点在哪里？重点是它要说 a 是 x 平方加 4x 减285有一根，所以我把 a 如果代入原式呢，好，那你就会得到什么？我们就会得到 a 平方加 4a 减掉285是0，对吧？所以 a 平方加 4a 就会等于285。观察一下题目要我们算什么？题目要算的是这样，好像有点关联哦。2倍 a 平方加 4a 再加3，不就是我们要的答案吗？所以这一题答案就是2倍的285再加上3，答案也是573。所以第一题告诉我们说，当我们看到有根或者是解的题目的时候，你可以选择先把答案算出来，也可以选择什么？也可以选择看看他是不是在问我们中间的关联呢？像这个题目就是在问它的关联性，所以代入就可以算出答案，不必要真的把根算出来哦。已知一元二次方程式 x 平方加 ax 减16等于0的两根均为整数。好，这里就是第一个提醒的地方，两根均为整数，表示它可以做十字交乘法哦。而且 a 大于0，而且呢 a 是一个2位数，求 a 的个位数字与10位数字相差多少？好，这是一个98年基测的考题。刚刚已经分析到，如果我们知道它两个是整数，可以做
十字交乘法。接下来再透过它的常数项是负的，表示两根乘起来一定是一正一负。那加起来是多少呢？是一次项的系数，又知道 a 正的，所以一定知道这个两根一正一负，大的一定是正，小的一定是负。有了这样的概念之后，我们接下来就赶快来做它的分解。16可以分解成什么？这是很容易的分解，立刻就可以做出来。1乘16， 2乘8， 4乘4。当我们把它分解完之后，带回我们的十字交乘这边，我们就会知道，原来它要有一个一负一正。那这个一负一正，刚刚的分析已经知道，一定要大的正，小的负，大的正，小的负，大的正，小的负，我会得到这样的3个方程式。这3个方程式一做完之后，因为这个算出来的解呢，这样 a 会变0，所以它是错的。那这边的 a 是多少呢？这边 a 是8减2是6。好 ，OK。a 等于16减1是15，也 OK。但是虽然这两个都可以算出答案，同学千万要记得，不是算出答案都是对的，我们要注意看条件。他说 a 是一个2位数，那它算出来是个位数啊，它就不符咯。所以 a 不会是6，因为不符合题目说的2位数。既然题目是15，那个位数跟10位数分别是多少？一个是5，一个是1，所以两个数相差多少呢？答案是4，答案选 C。若一元二次方程式 x 平方加 ax 加1等于0与 x 平方减 s 减 a 等于0有一个共同的实数解，则 a 的值可能是多少？同学看到这个题目好像没有下手之处，因为两个方程式都没有办法帮我们把解算出来。那看到这个题目，它的下手关键的点在哪里呢？你一定有发现，它有告诉我们一个关键，有一个共同的实数解。既然它告诉我们有共同实数解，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假设它有共同的实数解，叫做 t。好，把这个 t 就可以分别带入方程式中，就会得到 t 平方加 at 加1等于0 ，t 平方减 t 减 a 等于0。那接下来我们是有发现都等于0，所以这两个式子是不是可以相等？这样的式子相等，那 t 平方跟 t 平方是不是就消掉了？一项，你就可以发现是 a 加1括号 t 加上1加 a 等于0。但是这样子没有办法让我继续做下去啊。但是这里巧妙的地方就是，我有一个共同的因式 a 加1啊，我就把 a 加1这个因式提出来，所以我就可以做出 a 加1括号平方乘以 t 加1等于0。两个括号乘起来等于0，只有几个可能，只有 a 等于-1，或者是 t 等于-1。只有这两个可能。那他现在问我们的是什么？ a 的值可能是多少？所以这个题目 a 的值可能就是-1了。当我们这样解完之后，有同学说我以前听老师说过，只要遇到这个题目，我就怎么办？我就把这两个方程式相减，然后因为相减的结果 x 平方减掉 x 平方就约掉了，然后我就可以得到 a 加 1x 加 a 加1等于0，然后因式分解得到这样，所以得到 a 的答案。
但是同学并不了解为什么要把它相减做出答案来呢？这个就是它的原因就是我们透过有一个共同的实数解代入原方程式等于0，才会得到这样的结果。所以老师要提醒同学，千万不要死记做法，但是不了解这个是重要的关键原因。这个是它的重要关键原因，这个是他最后看到我可以有这样的小结论。所以你要先记得什么？你要先记得我们是因为有共同实数解才得到这样的结果。那如果你已经了解了，我再把这样的结果记起来，这样才能够应付未来的题目哦。下课喽。我是苏公宏，谢谢大家。